这一次的提出的一个所谓的民促法，那其实呢，根据司法局来看呢，它相对来说是一个所谓的草稿的送审稿，还是要征求那个民众的意见啊，所以说还有三十天里面看看有没有一些那个改变的一个机会。但是其中呢，留意到有一个还是大家很核心的被认为是比较影响的，当然就是说那个民办学校它接下来如果要通过并购啊，或者加盟连锁这样的一个方式，可能会比较受影响。另外一个呢，是在因为大家知道啊，内地基本上是公立的和民办的基本上这两种类型来看的话，现在他觉得说如果你那个公立的那个学校要转为去做那个盈利性质，以盈利为目的的话，可能就要通过一个加税的一个方式啊，增值的税率会在百分之要3%到6%之间的，所以说大家算了一下，觉得说那个经营的成本有可能因此要上升20%。另外一点呢，也可能跟香港这一边的上市公司比较有关系，因为很多所谓的一个 VIE 一个结构的这样的一些教育股方面呢，他们看到啊，接下来有可能在它的利润转出等等的关联交易方面呢，都会受到一个影响啊。那 Daniel 在我身边继续来跟您关注这一个板块了。那当然了，一方面是这个是一个修订草案，但是呢，大家也觉得说。 都已经这么规规矩矩的发出来，那个改变的空间可能我不知道啊，未必真的是能够想象中那么大。但是刚刚说到的几点当中，真的是像这个市场分析所说的那个所谓的并购啊这一方面的一个影响会是比较大的吗？相信就是并购这一块是最令人忧虑的，因为已经上市的教育集团市场本来就预期他们可以通过并购扩大那个业务发展比较快速。 因为一般来说，他们的增长，除了本身学费的增加，主要都是透过吸引更加多的学校、更加多的学生去推动盈利的。但是如果这个法律通过之后，很多的潜在的收购都要停止，并不能够进行了。除了是一些高等教育，因为如果说K到9就是幼稚园到这个初中，所谓的义务教育或者是非牟利的，都被定性为非牟利，但是高中到这个高等教育的可能可以被这个定性为这个牟利，所以。 就是K到9就基本上没有不能够再收购并购啊，那么怎么推动他们的这个盈利的增长呢？所以这个估值上或者是盈利的证书啊，实际上对这两方面的预测都可能会大幅的下调。但今天跌的时候，其实市场并没有去。 特别的区分哪一些教育股，比如说你像你说的，如果它是比较多做一些高等教育的，是不是相对就可以影响受少一点的那个影响？那或者是它比较集中在幼稚园或者是一些所谓的cover在我们的所谓义务教育啊这一块的，那是不是影响就比较大？但是好像今天市场并没有特别明显的去。对啊，因为有两只是比较多高等教育的，是新高教2001跟这个2779，新华教育。 但是他们的跌幅也是差不多2000多3000的，所以暂时市场好像没有怎么区分啊。但是如果这个板块是消化完这个消息之后，股价是稳定下来了，我觉得这两只都是可以首先作为一个吸纳的对象的。那就像你说的啊，今天的那个中国新华教育方面呢，也是要往下走，大概是2000左右的新高教，同样也是2001要跌20003的一个位置，那。 会不会把他们作为一个率先反弹的一个动力在呢？可以这样说的虽然如果说这个板块上市时间比较久的，这个股价表现比较好的不是这两家，可能是大家会想到锐健啊这些但是刚才提到这个区分高等跟这个基础教育的话。 应该是高等教育的盈利商受的影响，理论上是低一点啊，所以股价率先反弹的机会我觉得是比较大的。但是就像你刚刚提到的锐健啊，那个跌得更多一点啊，现在人就是6068要跌大概是3×6%左右的一个位置啊。同样呢，我们注意到啊，有家庭观众啊，他发来他的意见啊，这个意见也是值得来看的，因为这位家庭观众感觉不是特别短线的一个思维模式，他说。 中长线来看，教育股是不是也不用太过悲观呢？因为感觉中国人在教育方面还是很舍得花钱的。对啊，这肯定啊，特别是之前很多都是一个一孩政策之下的这个儿童啊，然后就。
对整个父母、整个家庭的这个期望，对不对？就是在一个人的身上，所以特别是的花钱。所以这个民办的教育的这个前景都是比较看好。但是可能之前投资者就觉得已经上市的公司扩张的步伐肯定会比较快，所以对他们的盈利增速都这个预期的比较乐观。但是这个政策有点改变之后，这个预测有要下调的话，对于整个估值都会受影响。 那这如果是这样子的话，可能短期不是一个特别好的一个机会。什么时候会有那个机会来出现？可以先观望有没有一个明显的见底反弹的讯号出现，可以从图表上去看呢。因为现在只是第一天跌，会不会后续还有更加大的跌幅？这个真的很难说。但是就不要去期望可以在最低点买到，反而是等待。 股价出现个见底讯号，开始反弹了，确认有一个这个转势了，才在最都不是太迟的。明白，反正到时候就是可以逐步买嘛，不是说是一下子要买最低位。但是我倒是从整个的一个气氛的角度来说，有一点点担心，因为除了刚刚我们说的所谓的送神稿以外，另外还有一个新闻，当然了，那个是之前浙江省，其实在这一方面的很多的布局，大家已经留意到，他之前就已经提出说，怎么样来 减轻孩子的他们的一个负担，除了很多的政策，包括是不要让小孩太早送到学校啊，然后做早课啊之类的。但是另外一方面呢，也有最新的一个上个星期公布的，他说你知道现在国内的小孩有很多做那种数学的，都是奥数啊什么的这一方面的那个训练，就是你不参加这种奥数班，就感觉你的小孩就完全输在起跑线上。所以说像浙江省，他也是啊，他说要减轻这一方面的这一方面的这个负担，而且呢是要规范 中小学生开展这种竞赛活动，那感觉说这整体的一个气氛是在一个减负的一个方面。那你知道很多民办学校为什么受欢迎，就是因为他们在这方面抓得特别紧，比公办学校更厉害啊。那会不会从另外一个角度来说，是大家从气氛上面、感受上面都已经想要在这一块要动一点脑筋呢？ 我相信这个影响反而不是很大，可能这个办学的方针有一点改变，这个可能是对的，但是主要就是这个一般的市民对于民办的教育的信心会不会因为这样子就受到一个打击？我相信不会吧，可能他们也是比较觉得民办的就技术比较好啊，升学的就比较保证啊，所以可能这个民办的学校因为这是 政策的这个改变，他们的这个侧重点有点改变，但是主要都是他们受伤的情况没有受到影响啊，学费继续的加这个就可以了。对，如果从一个公司的那个角度来说啊，你学费如果还有的加的话，不怕哈。那这是本上来说，我们还是有这个公司本身的一个盈利的一个出发点。但你刚刚说到内地的一个另外一个对于教育股有带动的是什么？是它的二胎，对吧？就慢慢的开始大家留意到，原来最近啊，内地 A 股方面，或者说内地整个市场对于一个消费的一个市场的一个疲弱啊，大家又联系到一个根本性的一个原因。 根本性的原因是什么？就觉得说，其实我们在二胎方面或者出生率方面呢，其实是有很大的一个疲弱的感觉的。所以说，从这个版面上的数据，我们看到啊，他们发现呢，在2年多以来，所谓的开放全面二胎以来，觉得对于出生率的一个提振，其实效果是非常的弱。另外一方面，注意到那个内地的一个人口老龄的比重呢，还是在过去的这一年还是在往上升啊。那老龄化的比重大，就说明那个其实 新出生的那个人口其实并没有增加啊。那另外呢，就是不同的地区开始有它的所谓的支持二胎的一个配套福利政策。等会儿再来详细说它的内容好了。那当然了，市场上面更传的更厉害的是说，有机会或者是再去探讨，不要说只是全面二胎了啊，现在是说那个你就随便生了。这个对于一直以来啊这么多年的一个一胎政策的一个国家， 其实会不会这个传闻是有点激进了？有点太激进吧，我应该就算现在研究也不会很快就这个推出吧。但是这是数据的确是看到好像这政策改变了，也不能够这个明显推动这个生育率，这个人口老化的情况也是没有改变。这个可能真的是令市场有点失望吧。本来之前就开放这个二胎政策，就对有一些这个所谓的
五粉板块有点比较大的冲击呢，但是现在数据说的话就有点不一样啊，可能这个年轻人也是考虑很多因素，升不升更加多，可能房价涨得太厉害了啊，担心小孩没有房住啊，教育的原因啊等等，所以就不单单是这个政策放宽就可以鼓励这个生育率了。